都在给2022立 flag， 咱们再来玩一点不一样的 flag 挑战。好啊，这个要不要？要吧，在舞台上的机会又多了很多。那这个就不要了。真的不要吗？不要啊，什么美食？不要。真的不要吗？不要。拥有更多白 T， 其实这个没有我的选择，我一定会有更多白 T。要。哇，早睡早起。希望我们所有人都能够做到早睡早起。那就要吧，继续要。哦，贡献更多表情包。这个其实不是我可以控制的，因为我自己私底下也就是反应比较大，表情比较夸张。要，下一个要，然后已经要了。哦，1月15日抖音直播嘉年华，我们直播见，唱给你听。刚刚过去的2021至2022跨年，歌手周深才创下了连上5场晚会演唱10首不同的歌曲的记录。其中和邓丽君合唱和 Just Like Fire 两个舞台引起了全网的热议，成功破圈。正当大家感慨周深不愧是乐坛劳模之际，2022年才过去10天，周深就已经连发了2首新歌，一首是中文，一首是英文，都非常契合剧集的主题。尤其是昨天上线的那首纯英文歌曲，有人甚至预言这首歌曲不仅非常的适合电视剧，还非常的适合婚礼现场。一，你是我的城。你是我的城是电视剧《完美伴侣》的主题曲，郭栋南作词，马静作曲，发行于2022年1月6号。《完美伴侣》是一部都市情感剧，由高圆圆、张鲁一、王耀庆、张真儿等主演。你我他都在寻找最最爱的人，怀念的不是完美的人生，是有你陪我走过的青春。周深的歌声将两个家庭、两对夫妻之间关于婚姻与事业上的情感变迁演绎得淋漓尽致。最惹人怀念的不是完美的人生，是有你陪我走过的青春。听好了，世界是一座大大的城，绕一个圈、两个圈，或是无数个圈，未来都是我们。世界是一座大城，大家都在里面绕圈，都在寻找最爱的人。其实最难忘的还是彼此共度的岁月。身边那个被疏忽的守护神。世界是一座大大的城，绕一个圈、两个圈，或者无数个圈。My Only 是电视剧开端的片尾主题曲，由王诗龄作词，金玄道作曲，发行于2022年1月10号。开端是一部无限流悬疑剧，由白敬亭、赵今麦、黄觉、刘丹等主演，刘奕君特别出演，刘涛友情出演。这首歌全英文，声色曲调非常的惊艳，很多的歌迷听后惊呼，作为婚礼曲也很适配。Always believe in me, always be there waiting for me. I will never leave, I will be right there for you. 你是我的唯一，永远相信我，总是在静静的等我，我永远不会离开，我会为你停留。在时间的循环里，歌迷们无限的循环着这首歌曲的旋律，清澈透亮的周氏声音传递出无限的魅力。 You are the only 如果循环结束，那也是这车人最后一次活命的机会。周深新歌又来了，又可以听歌追剧了。周深献唱《镜双城》主题曲，《镜双城》OST 阵容全曲目曝光，寄君一曲，不问曲中人聚散，诉不尽缱绻爱恋。一边听歌，一边追剧，这样的美好时刻多半是周深给我们带来的。浪云间寒月，偏怪夜色浅，半梦相思半梦见。念归去，彼时梦。
的声音充满了故事感和情感，让人沉浸其中难以自拔。镜双城上线，可以看到风流调侃、英俊潇洒的公子申了。其实从周深最近几个被采访的画面中，我们得到了更多的期待，还有很多的歌曲等待着上线。我们不得不赞叹2022年歌手周深越来越厉害了。风一接一卷忘不掉的纪念，是之心血弹古老的琴弦，只为换你一笑的瞬间。